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哥今天跟大家讲一个有意思的故事，题目就是一切都是自己的手中。曾经有一位年轻人，他和几个亲戚朋友一起合伙就做棉花的生意，结果他们第一次外出去购货就遇到数十年不遇的暴雨，所以几千斤的棉花咁就浸湿晒啦，损失真系惨重，所以佢就黯然翻去佢家乡。但冇几耐呢，家乡父亲经营嘅饭店呢又遭遇大火，烧成一片嘅瓦砾，从此就家中一贫如洗。佢个父母因为悲伤过度呢，冇几耐就先后病逝啦。后来呢，这个年轻人经过个市集，见到有位算命先生。咁佢就去占一支卦，问下佢嘅前程。结果咧，个算命先生就话：，你个命数注定啊，你成世都唔会有发达噶啦。咁从此咧，呢个年轻人彻底失望，因为佢唔会有发达啦嘛。咁你仲有啲咩好谂呢？所以佢乜都唔做，只系靠亲戚同一啲好心嘅邻居接济佢，勉强度日。后来有一日，他厌倦了这个世界，他就去到河边准备跳河自杀，结果呢就被路人救了他，就问你为什么要轻生呢？他就将自己不幸的命运告诉这个路人，他的救命恩人知了。这个人听了之后呢，你不用这么灰心，你不如去湛山寺去拜见慧明禅师，求他指点你的迷津啦。这个年轻人就怀有一丝希望，去到湛山寺就拜见慧明禅师了，就将自己所有的不幸呢跟禅师说，然后就问命运可不可以逃避的呢？禅师呢就笑着说，命呢是由你自己决定的，你做了善事你的命就好，你做了坏事你的命就不好的了。你以前有没有做过坏事啊？那这个年轻人就摇下个头，禅师继续笑着说，那么啊，由现在开始你重修你的命运啦。那这个年轻人就很迷茫，问师父，命运真的可以重修的吗？禅师没答他，但是呢在茶几上有个瓷碟装着一些菩提子，他拎了一粒揸着他的手里面，然后就问这个年轻人，你告诉我知了，这粒菩提子是完整的抑或是破碎的呢？年轻人思考了一阵就说，如果我告诉你它是完整的，你一定用力将它碾碎。那禅师当时就很开朗地笑起来，然后就说，你说得没错的，命运其实就好像这粒菩提子一样，是握在你自己的手中。年轻人呢终于明白了禅师的含义，重新振作回去他的故乡，再做回他父亲生前的生意，先在个街市摆卖一个小摊档做小食的，慢慢越做生意越来越大，结果成为家乡一带有名的老板。这个故事呢就告诉我们，命运真的有着不可以预测的复杂性，有时成功和挫折会交替出现的，我们可以知命，但是呢不能够被命运来到摆布我们的，更加不能够因为遭遇不幸就自暴自弃。我们要怎样重新振作，你会有新的发现的。所以这个故事希望令到大家现时有困境的朋友想深一点，不要放弃，继续努力向前，你真的会有新的发现的。希望大家都顺顺利利啦，多谢你收听。